好 ，Hello， 嗨 ，Hello， 我又出现了。对啊，然后我今天就是在分享交换人生以前，就是会先来分享一下一些关于我在以色列的经历。对，然后今天我的标题就是下，就是以色列最纷乱的坚强，最虔诚的无神论者。然后今天我只是想要就是借由就是，去年其实大家对以色列印象最深刻的事情，应该就是以巴冲突又再度发生的一次战争。然后那个时候大概是2014年的7月到8月，然后我不知道他是幸运还是不幸，但总而言之就是我在那里就是正好有遇到这样子的事情，就是我在那两个月正好就在以色列特拉维夫度过。然后我想要就是借由去分享，就是说这件事情怎么发生，然后接下来去带到说那以色列人民就是怎么去看这件事情，因为我们通常知道都是一些关于以色列政府或者是一些特定媒体角度的观察，然后以色列人们怎么去面对这样子的事情，然后接下来去看到以色列他们一个性格、他们内在的矛盾之类的。那去年战争就是发生的原因其实非常多，因为大家都知道政治局势其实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东西。那其实我就把它简化，其实就是简单的一个导火线，其实就是有三个犹太少年，有一天他们在就是所谓的安息日，安息日是一个以色列每个礼拜五就是天黑到礼拜六天黑一个日子，那天你什么都不能用，你没有用手机，没有办法生活，然后没办法用任何电器用品。你唯一能坐在就坐在家里跟家人聊天，然后就是看书什么之类，过很老人的生活。对，然后可是那个其实对他们来说意义很重大，因为那是一个大家就是纪念上帝创造世界然后休息一天的日子。然后在那一天的时候，就快要开始的时候，就有三个犹太少年都是十几岁，然后就被绑架了。然后那时候绑架的时候刚发生的时候，就是以色列政府的就是想法就是说今天可能会跟以巴冲突有关系，因为那时候就有一些状况。然后所以矛头就是很指向，就是说可能今天凶手就会在巴勒斯坦那边。那我跟大家解释一下所谓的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就是好，就是整个领土界，就是我知道全世界都有争议，但我们就先耳顺一下，就是所谓的以色列地区。那巴勒斯坦就是绿色这两块，它分两个部分，一个是西岸，然后另外一个是加萨。那巴勒斯坦它其实有两个政权，一个是法塔，法塔主要是在 West Bank 这一赛，然后现在有进入到联合国，拥有就是观察员席次，也就是法塔。然后另外就是加萨，所以哈马斯这是比较有名的。那其实主要战争抗争部分都是在这边。然后 West Bank 其实平常大部分状况都是正常的，就是你今天其实只要花个大概台币60几块，你就可以从耶路撒冷进到西岸，没有什么任何的问题，然后也不用担心什么治安安全。然后里面也有很多人就是英文讲的比美国人还标准，对。然后当时就是怀疑，就是说，就是今天绑架三个少年的凶手，就是把他们带到了那个 Hebron 这个地方。然后，所以以色列政府就是派了就是蛮多军队，就再度进军的 West Bank。那当然就是对于巴勒斯坦来说，这就是一个就是蛮大的一个就是威胁，就是因为他们直接派军队进入，而且就是为了这三个少年，以色列政府在一个礼拜不到就羁押了200多人。对，然后就为了三个少年被绑架。然后，而且就是这样然后就是因为这样的情势，其实巴勒斯坦人也很不开心，所以就是他们其实不断的跟以色列士兵有冲突。然后有一天礼拜六早，就是大概事发一个礼拜六早上，在 Hebron 就不小心发生以色列士兵误杀了一个巴勒斯坦的少年的事情。然后我们就是一群傻傻的交换学生，然后大家快要回国，因为那时候大概是6月的事情。然后就是想说我们再去最后一次的巴勒斯坦，然后我们就跳 Hebron。然后我们就跳那天就是不小心误杀的下午进去。对，我们那时候不知道，因为消息没有传那么快。然后我们下午进去的时候，就发觉事情完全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快乐美好。这就是我们一进去看到的场景。对，然后就是到处就是被烧废轮胎啊、垃圾什么之类的。可是其实对观光客来说不会特别危险，因为其实第一个以色列士兵当然不会想要就是动到观光客，就是让他们麻烦更大，因为他们自己知道他们在 global 的就是 branding name 不是这样好。那巴勒斯坦非常看重观光客，他们教小孩一定要学英文，为什么？因为他们要把他们巴勒斯坦的故事带出去。对，所以他们对观光客也是我们一进去的时候，他们就上来跟我们握手，跟我们介绍。即使是那时候他们其实在跟士兵冲突吵架，也是这样对我们。然后现在就是有士兵，然后有巴勒斯坦人，就是说其实现在有点危险，那我们带你走。然后我们就往前，请他们带我们走到要去的地方。可是我们没有想到的是，其实有一些就是人可能就是其实想要用我们当掩护，就是当我们一靠近以色列士兵的时候，就我背后有个巴勒斯坦的少年，就是直接拿石头就丢以色列士兵，就是你就瞬间看到以色列士兵的枪举起来对着你，这是我人生就是荷枪实弹第一次被指到，对啊，然后我真的是当下就是脑筋一片空白，想说我会不会就这样死了，不过后来是没什么事，对。然后继续走，其实就发觉就是随处都可以看的场景。这张照片没有 filter， 我用手机拍的。对，
就是这就是当天的一个状况，其实都可以看到以色列士兵拿着枪，然后真就是一听到哪里有瓦斯弹丢过来，然后哪里有石头丢过来，枪就是这样子过去。然后我也是人生第一次接触到就是催泪瓦斯，就是真的是非常痛苦难得的经验，真的是没有办法呼吸，然后眼睛会非常非常的不舒服，对。然后这也是我们随地都可以捡到的子弹，对。然后这颗子弹，其实那个台湾女生拿的，这颗子弹现在在台湾，我不知道她怎么弄，我可能帮她就弄出机场。对啊，然后这件事情就是，其实过了就是又一个礼拜，然后那两个礼拜其实就是大概是这样的状况，两边就是零星的比较小型的冲突，然后以色列人一直在祈祷他们犹太少年可以回来。对，然后这个故事就是在 FIFA， 对，那时候是世界杯，日子还是要过世界杯的时候，有一天晚上我就是很正常的就是在看球赛，那时候应该是四强还是八强，德国对法国，最后法国输的那一场。对，那时候就是其实战况很焦灼，然后就一群人看了大荧幕，就看到一半就是电视就被卡掉，那时候一定会超级 piss off， 因为就已经打了这么重要的比赛，就是德国对法国了，然后所以当场在场以色列人开始咆哮。可是接下来哭完就没有人在讲话了，然后那时候其实听不太懂，可是过了后一阵才发觉是知道电视在讲什么，就是三个少年的尸体被发现。对，然后当天晚上就开始以色列人就是群情蛮激愤的，就是对于就是他们的少年就是被杀害这件事情，然后状况就变得很棘手，就是像隔天可能就有开始一些以色列年轻犹太裔的年轻人，他们比较就是激动一点，是他们开始在街头上面散发传单啊，然后关于就是说想要报仇自己的想法，甚至就是直接在东耶路撒冷就是West Bank 跟就是耶路撒冷的交界处，东耶路撒冷就是有一个阿拉伯少年，意思就是因为被报复所以被吊死在树上。对，然后可是同时也有一些以色列人就是看到这些状况，犹太人觉得这样不行，举办了很大的游行，在那里告诉大家说请不要再用这种就是报复的心情去对待就是任何无辜的阿拉伯人，可那时候状况还是非常之乱。对，然后在这样子乱了一阵子以后，其实就开始打仗了。对，然后接下来我就想要就是说，简单其实从上面分享去看，就是说那我眼中看到的以色列人状况，其实大家刚才也有听到，有些人确实是非常在乎血缘这件事情，也就是所谓犹太人。然后，而且我觉得这是要追溯回去他们的背景，就是今天犹太裔大家一定都会想到是纳粹，就是压迫，就是纳粹可能都对犹太人而去大屠杀的重点，但是。其实这在犹太历史上其实不是只有这一次，在他们就是三千年来的历史中，他们被迫害的次数就是大概就是十几次以上都有，都是想要灭族他们。然后他们的节日我们都会开玩笑说，以色列就是其实这么多节日只有一种节日，就是每个节日是庆祝有个人要灭他们族，但是没有成功，然后他们要狂欢。基本上以色列的节日就是这样子。对，可是所以他们其实对于自己身为一件犹太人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强烈的。然后所以变成就是说他们没有办法去理解到，就是说今天只要一旦有什么是威胁到他们自己犹太一个生命或者是一个社群的时候，他们就会变得很敏感，没有办法只要去思考到外人。对，但是同样其实有一些以色列人，他们可能因为受到新的就是时代的改变影响，慢慢变开放的时候，他们其实也开始会注意就是巴勒斯坦人心中的一个想法在。对，就是所以今天在也会有人去办大游行，去告诉我们说就是请你不要再破坏就是伤害无辜阿拉伯人之类的。然后有人就是会说，那就是今天面对就是战争的时候，好像看到是巴勒斯坦死了几千人，可是以色列那边好像士兵就是连20个有都不知道有没有就是去世。对，那到底他们有没有影响到他们的生活？以色列因为有一个叫做铁穹系统的东西，它是跟美国研发的一个就是飞弹防御系统。今天只要一颗飞弹打过来，他们会有精密仪器去计算说，我会有时间的。对，不好意思，就发现就是不好意思，就是他们有个精密计算去算出就是今天导弹降落的地点会在哪里，然后就是说如果那边的就是伤亡人数会很少，或者是没有什么重要的东西在的话，他们就会直接就让它降落。但是如果算完以后发觉就是会有严重伤，他们就发一颗导弹把它就是打掉，然后准确率大概99%。这其实是主要为什么就是今天同样面对一个战争的情势底下。就是两边伤亡会尽量悬殊，其实主要是来自科技。那科技背后当然可能是政治原因，就是大家可以再去讨论。但是其实对以色列人来说，其实他们一直坚守，就是因为他们对导弹系统，所以今天只要巴勒斯坦不攻击，他们绝对不会动手。只有巴勒斯坦攻击，他们才会回击。对，所以这时候他们其实有时候会觉得自己是无辜的，
今天为什么当发生战争的时候，明明是对方先开始的，却都是以色列在承担这些恶名，然后再加上犹太的这些基督徒，他们其实心里会反反应，而且他们会觉得他们自己的生活也会受到影响。这个是我房间的门，在特拉维房间的门，我每次在特拉维在以色列每一间公寓都会有一间房间的门是铁做的，然后它整个铁的门就是整个密室都是铁做的，对，然后原因就是因为它要防空用的，因为他们在常会有飞弹，所以今天只要空气警报一响，全部的人都会跑到你房间。然后刚开始飞弹空袭那两天，就是大概都是早上七八点的时候，你就会看到我所有室友衣衫不整，然后冲到我房间来。真的是我会开一个我觉得不得体的玩笑，就是叫醒我的不是梦想，也不是闹钟，是哈马斯。对，就是每天早上就是这样空气警报中醒来。对，然后有时候走在路上，就是你可能其实没有听到空气警报，但你觉得应该听到上面听到嘣一声，你就知道上面有颗导弹被打了下来。所以我觉得真的说他们对于生活以色列的人民生活没有影响吗？我觉得还是有的，特别是常常有飞弹就是掉下来打到人或脚踏车子之类的事情。对，然后有些人会看，因为特拉维夫是一个欧洲夜生活非常有名的城市，然后有非常漂亮的沙滩，很多人都会 challenge 说为什么今天在打仗的时候可以有特拉维夫这么多人还继续在沙滩上玩躺着这么没有血没有泪。但是今天从以色列人的角度，就是说战争对他们来说是每两三年都要发生一件事情，那你今天在每两三年都必须发生面对一件事情，你要他们如何就是不去世的过正常的生活，然后他们每两三年就是那一两个月就要就是抛下他人生所有的工作人生的事业之类，就是继续在那里拍那个嘛。对他每次来说，他们其实也不是这样一个特性。对，然后我其实讲这些故事不是想要就是替以色列平反或说话，因为必须老实讲，我自己和我身边很多台湾朋友，其实我们非常爱以色列，我们在以色列做了很久，我们在面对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冲突，我们完全又在巴勒斯坦方，但是我觉得这是看个人去讨论。对，但是我觉得要讲其实就是因为我在那边看到状况的时候，其实很多事情我们没有办法深入去了解，像你如果今天没有办法看到以色列人民那么细部的差别，或那么细部的声响，或他们背后有些行为的意义，其实你很容易去就是做一些不公平的判断之类的，像你可能很单纯就会以巴勒斯坦的死伤人数去 judge 这样一个国家，可是这样对他们来说是不公平吗？我不知道。那我其实相信就是说，那我今天只有深入去了解当地以后，你才能够根据自己的经验，根据自己的判断去得到一个比较理性的结论，而这其实就是交换人生想要做的事情。我们今天我们两个人，我跟 Peter 从当初一开始，我们试图就是从自己他在美国的经验，我在以色列的经验去写信去做分享去做探讨，彼此刺激，然后有时候我们也会回头来看一下台湾的经验，其实我们都只是想要做更深入的挖掘，然后帮我们这些想法，不论是幼稚，你们觉得幼稚也好或成熟也好，分享给大家，然后用一个公开信件的方式。对，那这就是我们创业交换人生。那我们接下来在我们当初在面对我们两个都回国以后，我们其实觉得这个东西给我们很多东西，我们也希望它把它传承下去，所以我们每半年我们定个规矩，就是每半年我们都会重新找一批在台湾的台湾出去的交换学生或留学生，然后来继续书写他们的故事，然后这样传承下去。现在是在英国跟美国，那在下半年我们希望到韩国跟非洲去。那如果你身边有朋友有兴趣的话，其实都可以找我们，就是帮我们继续就是延续，让更多人看到不一样的世界。然后也可以请大家就是稍微 follow 一下，就是追踪一下我们的部落格。对，我们刚好看一下 Google， 你输入交换人生，我们应该会在第一页，大概第五或第六。然后另外就是简单工商服务，就是我自己跟另一个就是拥抱以色列的作者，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本书，我们所创办的就是一个关于繁体中文就是以色列最完整的资讯网站，叫小龙 Israel。对，只要去小龙 Israel， 应该就可以直接找到我们。对，那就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多认识，就是多深入认识，不管是以色列或其他你想要真的关于事物，然后继续分享这样的资讯。那就是我们今天想要给大家的，谢谢。